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后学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玉香姐回应说，有人听到她的声音吗？没有听到。没有，后学也是打没有。看一下，我看。因为我腿哭了，没关系啊，你导读。好。恭诵《太上清净经》第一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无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精进，天地悉皆归。无人神好清而心扰之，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，诚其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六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唯心未成，意未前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。领任慈悲，您可以先把不好意思。麦克风关起来。感恩。内观其心，心而其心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唯心未成，欲未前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。所空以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，既入真道，名谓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谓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生心，便遭着入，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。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《太上清净经》第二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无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
天动地静，男轻女浊，男动女静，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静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静，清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。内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其极，极无所极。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静矣。如此清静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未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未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欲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精其身；既精其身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，流浪生死，常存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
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吾皇敕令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洪亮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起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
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。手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、1扣、再扣、3扣、4扣、5扣、6扣、7扣、8扣、9扣、10扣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吴诗婷。愿将以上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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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点赞以及各位请行大德。那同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感恩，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很优秀，千贤晚安。谢谢香姐姐帮同学附送，谢谢。林讲师拜拜。很优秀，千贤哦，晚安，再见哦，感恩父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